当你在电影里看到一个帅到原地飞起的飞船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，这飞船除了好看以外，它为啥要长这样呢？你可能会说，那他妈人家飞船总得长个样子吧？再问这种愚蠢问题，看我不照着你那张俊脸来一个大逼斗。其实仔细观察就能发现，这些飞船千变万化，都逃不开地球上飞行器的影子。不管是梭子型的，还是流线型的，还是飞碟型的，甚至是我大河南省型的，这些飞船的外形设计都陷入了一个思维定式，它符合空气动力学。以前咱们总说你这玩意儿不符合能量守恒啦，那东西不遵守相对论啦，但这时候符合空气动力学，科学倒是讲了，就是不讲现实了。一个整天在太空里飞的宇宙飞船，要个毛的空气动力学设计啊！除非你是那种在宇宙打仗都能听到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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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，那可能宇宙里都是空气。要是只考虑容积率，直接参考房子，大方水泥盒子，空间一点都不浪费，底下安上发动机，呜呼起飞，飞屋环游记第2部剧本这不就有了吗？实际上我觉得这些电影里飞船是这种设计，主要是因为主角们要降落到星球上搞事儿，那这星球肯定得有大气层，要不然穿个太空服还怎么飙车泡妞玩枪战呀？